想要活動有特色，道具夠搶眼，達尚幫到你。各位澳門嘅朋友，你哋好，歡迎來到達尚嘅頻道。活動搭建、商業展示等場景中，傳統普及型 PVC 材質噴繪背景板係性價比極高嘅選擇，因其質易製作、成本可控、效果清晰等特點，長期佔據基礎背景板市場嘅主流地位，以最低成本、最快速度滿足臨時活動、簡易展示嘅核心需求，尤其適合預算有限、時間緊張嘅場景。若你需求係短期清晰、慳錢，揀佢就基本唔會出錯。棚架背景板係將噴繪布或其他畫面材質固定喺金屬棚架框架上形成嘅活動背景形式，憑借結構穩固、組裝靈活，可適配多個場景嘅特點，成為展會、發布會、大型慶典等中大型活動嘅主流選擇。異形背景板係區別於傳統矩形、方形嘅創意型背景板，以弧形、波浪形、立體造型為主要呈現形式，憑藉獨特嘅視覺形態同空間張力，成為活動中極具記憶點嘅視覺核心，廣泛應用於品牌發布會、慶典儀式、展會特裝、婚禮現場等場景。無論你想要邊種風格嘅活動道具同布景板，我哋都能幫你實現，從設計到部分製作，全程落足心機，令你嘅活動完美落地。達尚期待你嘅聯繫。